第一个问题，如果掉进黑洞会看到什么？第二个问题，为什么光速是宇宙的终极限速？第三个问题，时间旅行可能实现吗？第四个问题，如果外星人存在，为什么我们从未见过他们？第五个问题，宇宙到底有没有边界？这5个问题如果你回答不上来，那你今天来着了，因为看完之后，你就会发现最终的答案指向了一个你绝对想不到的真相。先说第一个问题，掉进黑洞会看到什么？很多人第一反应是，那里连光都逃不出来，肯定是一片漆黑。但实际情况远比你想象的要诡异得多。首先咱们得搞清楚，你是作为旁观者看别人掉进黑洞，还是你自己亲自掉了进去？因为这2种情况看到的东西完全不一样，而且都很离谱。假设你站在远处，看着你的朋友老王掉进一个黑洞，你会看到老王会越飘越慢，最后定格在黑洞边缘，永远不会真正掉进去。从你的视角来看，老王会永远卡在那里，变成一个越来越暗的红色影子，最后消失在你的视野里，但他并没有真的掉进去，只是你再也看不到他了。这是因为黑洞附近的时空被扭曲得太厉害了，越靠近黑洞，时间流逝得越慢。从外面看，老王的时间几乎停止了，而光子从他身上发出来，要爬出黑洞强大的引力，波长会被拉长，颜色就从白色变成红色，最后变成红外线，人眼就看不见了。这就是著名的引力红移。但如果你是老王本人呢？那体验就完全不同了。从你的角度来看，你会正常速度地掉进黑洞，不会有什么慢动作的感觉，但你会看到外面的宇宙在加速播放，就像有人按了快进键。你可能会看到星星的诞生和死亡在眼前快速上演，看到整个宇宙的未来在几秒钟内闪过。这是因为外界的时间相对于你来说在加速流逝。更诡异的是，当你真正接近黑洞的事件世界那一层不可逆转的界限时，你会看到一些非常奇怪的东西。首先，你会发现周围的空间开始扭曲，原本在你身后的星星可能会出现在你的前方，因为黑洞把光线都弯曲了。你甚至可能看到自己的后脑勺，因为从你后脑勺发出的光被黑洞弯到你眼前来了。但最恐怖的还不是这些视觉奇观，而是一种叫做意大利面画的现象。听名字挺可爱的，对吧？但实际上是你这辈子能遇到的最惨的死法之一，因为黑洞的引力梯度太大了，你的脚和你的头承受的引力差异巨大。如果你是脚先进去的，那你的脚受到的引力会远远大于你的头，结果就是你会被拉得越来越长，像一根意大利面条一样。而且不只是纵向拉伸，你的身体还会在横向上被压缩。想象一下，你变成一根几千米长但只有几厘米粗的人肉面条，每个原子都被扯开。这个过程有个学术名称，叫做潮汐力撕裂。不过这里有个有趣的细节，如果黑洞特别大，比如那种超大质量黑洞，几十亿倍太阳质量的那种，那你在跨越事件世界的时候可能不会立刻被撕碎，因为越大的黑洞，它的事件世界半径越大，在事件世界处的潮汐力反而越小，你可能可以完整的穿过事件世界，然后在里面飘一会儿，才会被慢慢撕成碎片。但无论如何，结局都是一样的，没有任何东西能从黑洞里出来，或者说至少我们是这么认为的。直到霍金跳出来说了一句话，不对，黑洞会蒸发，这就引出了更深层的问题。但在说这个之前，咱们得先解决第二个问题，为什么光速是宇宙的终极限速？很多人以为光速限制只是一个交通规则，就像高速公路限速120一样，是某种宇宙法则随便定的。但实际上，光速限制是从时空的本质结构里长出来的。爱因斯坦在1905年提出狭义相对论的时候，就发现了一件事，光速在所有参考系里都是一样的。这句话听起来很简单，但仔细一想，就会发现很诡异。你想啊，如果你站在地上，看到一束光以每秒30万公里的速度飞过，然后你跳上一辆以每秒10万公里速度飞行的飞船去追那束光，按照常识，你应该会看到光的速度变成每秒20万公里，对吧？但并不是这样，你还是会测到每秒30万公里。如果你把飞船加速到每秒29万公里，无限接近光速，你猜你会测到光速是多少？还是每秒30万公里？就好像不管你怎么跑，光永远在你前面保持同样的距离。
这是怎么做到的？答案让人细思极恐。时间和空间会自动调整，当你加速的时候，你的时间会变慢，你的空间会收缩，恰好让光速在你看来保持不变。这不是光有什么特殊能力，而是时空本身的属性。那为什么偏偏是每秒30万公里这个数字呢？其实这个数字本身不重要，重要的是它是一个有限的速度。如果你把光速的数值带入相对论的公式里，你会发现一件事：任何有质量的物体想要加速到光速，需要无穷大的能量。这不是说我们的技术不够先进，而是说在数学上这件事儿就是不可能的。因为当你越接近光速，你的质量会越来越大，加速越来越困难。这就像爬山，越往上爬山越陡，等你接近光速的时候，山已经变成垂直的墙了。而且这堵墙无限高，但光子为什么可以达到光速呢？因为光子没有静止质量，它一出生就是光速，不需要加速过程。它不能比光速快，也不能比光速慢，因为光速就是它存在的方式。这就引出了一个更深刻的问题：光速实际上不是光的速度，而是因果关系传播的速度，或者说是信息传递的最快速度。宇宙不是在限制光，而是在限制所有的因果关系。如果因果关系可以传播得比光速快，那整个宇宙的因果律就乱套了。你可能会在某些参考系里看到结果发生在原因之前，时间就失去了意义。说到时间失去意义，这就自然引出了第三个问题：时间旅行到底可不可能？时间旅行分两种，往未来走和往过去走。往未来走其实很简单，你现在就在往未来走，每秒钟都在往未来走1秒。但如果你想快进，那也有办法。根据相对论，你只需要跑得很快，或者待在一个引力很强的地方，你的时间就会变慢。相对于外界来说，你就是在快进未来了。这不是科幻，这是现实。GPS 卫星就必须考虑相对论效应，因为它们在太空中运动得很快，引力也比地面弱，所以它们的时间走的和地面不一样。如果不修正这个误差， GPS 的定位每天会偏差好几公里。有个经典的思想实验叫双生子悖论。假设有一对双胞胎，哥哥坐上接近光速的飞船去太空旅行，弟弟留在地球上。等哥哥回来的时候，他可能只过了5年，但地球上已经过了50年，弟弟已经白发苍苍，而哥哥还年轻着。这不是悖论，这是相对论预言的真实效应，而且已经被无数实验证实了。所以穿越到未来很简单，找个黑洞边缘待一会儿，或者坐上接近光速的飞船溜达一圈，回来的时候地球就已经是未来了。但往过去穿越呢，这就麻烦了。理论上，往过去穿越不是完全不可能的。爱因斯坦的广义相对论允许一些奇怪的时空结构，比如闭合类时曲线，也就是时间可以绕一圈回到自己的起点。虫洞就是一种可能的方案，它在时空中打开一个捷径，连接2个不同的时空点。如果你能制造一个虫洞，然后把虫洞的一端加速到接近光速再回来，那个端口的时间就会变慢，这样虫洞的2端就会连接不同的时间点。你从年轻的那一端进去，从年老的那一端出来，就回到了过去。听起来很完美，但问题来了。首先，虫洞本身就极不稳定，它需要一种叫做负能量的东西来维持，而负能量在宏观尺度上几乎不可能存在。其次，即使你真的造出了一个时间机器，你也会面临各种悖论。最有名的是祖父悖论。假设你回到过去杀了你的祖父，那你就不会出生，你不出生就不能回到过去杀你祖父，那你祖父就不会被杀，你就会出生，然后你又可以回去杀你祖父了。这个循环根本没法解决。物理学家们为了解决这个问题想了各种办法。有人说时间线会分叉，你杀死的是平行宇宙里的祖父，不影响你这个时间线。有人说宇宙会自动修正，你每次想杀祖父的时候都会莫名其妙的失败。还有人说其实你根本回不到你自己存在之前的时间点，因为那会违反因果律。但我个人最喜欢的一个观点是，时间旅行不是不可能，但它需要你付出的代价太大了。想想看，你要制造一个虫洞，你需要的能量可能相当于整个恒星的质量。你要维持这个虫洞，需要的负能量可能需要你把半个银河系的物质转换成能量。这不是技术问题，这是经济问题。
就好像你理论上可以用手一个原子一个原子地移动来建造一座大厦，但实际上没有人会这么干。而且就算你真的有这么多能量，你也要考虑一件事，你的时间机器一旦被建造出来，它就会吸引来自未来的所有时间旅行者，整个未来的历史，所有想要回到过去的人都会挤在你的时间机器旁边排队，这个时间机器会变成一个时空的交通枢纽，因果关系会在那里乱成一团麻，宇宙可能会因为这种因果混乱而自我修正。最直接的方式就是让这个时间机器在它被建造出来的那一刻就毁灭掉。所以我们看到的结果就是时间旅行在理论上可能存在，但实际上宇宙似乎有一套自我保护机制，防止因果律被破坏。物理学家霍金把这个叫做时序保护猜想，大意就是物理定律会保护历史，不让它被改变。说到保护，这就自然引到第4个问题，如果外星人存在，为什么我们从未见过他们？这个问题有个专门的名字，叫费米悖论。意大利物理学家费米在1950年的一次午餐上随口问了一句，他们都在哪儿？这个简单的问题背后隐藏着一个巨大的矛盾。你想啊，银河系有2000多亿颗恒星，可观测宇宙里有2万亿个星系，就算生命出现的概率极低，比如说10亿分之一，那也应该有无数个文明存在。而且宇宙已经存在了138亿年，即使文明发展很慢，只要比我们早进化几百万年，他们的技术就应该远远超过我们。以光速的10%来计算，一个文明完全可以在几百万年内殖民整个银河系，但我们什么都没看到。这就是费米悖论的核心，宇宙应该到处都是外星人，但我们一个都没见到。科学家们提出了几十种可能的解释，有些很乐观，有些很悲观，还有些让人毛骨悚然。乐观的解释包括，它们确实存在，但我们还没找到，可能它们离我们太远了，光还没传过来，可能他们的通讯方式我们根本不懂，就像你用手机去接收电报信号一样，可能他们不想暴露自己，躲着我们呢。这些解释都有可能，但都没法解释为什么整个可观测宇宙里一个信号都收不到。悲观的解释就让人不安了。最有名的一个叫大过滤器理论，这个理论说，从简单生命进化到高级文明，中间有一个或者几个极难跨越的关卡，这个关卡的通过率极低，低到几乎没有文明能通过。问题是，我们不知道这个大过滤器在哪里。如果大过滤器在我们身后，比如说从无机物到有机物，或者从单细胞到多细胞，那我们就很幸运，我们已经通过了最难的部分。但如果大过滤器在我们前面，比如说任何文明发展到一定程度都会自我毁灭，那我们就麻烦了，我们可能正在走向一个所有文明都没能逃脱的陷阱。还有一个更可怕的解释叫黑暗森林理论，这个理论假设宇宙是一个危险的地方，暴露自己等于找死，任何文明一旦被发现，都可能被更高级的文明消灭，因为你不知道对方是友好的还是敌对的，而一旦赌错，代价就是灭族。所以最明智的策略就是保持沉默，隐藏自己，同时警惕地监视周围。如果发现其他文明，最安全的做法就是先下手为强。在这个框架下，费米悖论的答案就很简单了，他们都在，但都闭嘴了。而我们人类在过去几十年里一直在向宇宙大喊大叫，广播我们的位置。如果黑暗森林理论是对的，我们可能已经在某个文明的打击列表上了。但我个人觉得最有意思的一个解释是动物园假说。这个假说认为外星人确实知道我们的存在，但他们故意不接触我们，就像我们观察动物园里的动物一样。他们可能有某种星际公约，不干涉低级文明的发展。我们对他们来说，就像蚂蚁对我们一样。你走在路上看到一只蚂蚁，你会停下来跟它交流吗？不会，你甚至不会注意到它的存在。或者更进一步，可能我们根本就活在外星人的模拟实验里，他们正在观察我们，记录我们的行为，研究智慧生命是如何发展的。这个想法听起来像科幻小说，但实际上是个严肃的哲学问题。如果一个高级文明有能力创造逼真的模拟宇宙，那他们可能会创造很多个来做实验。这样算下来，你生活在真实宇宙里的概率反而比生活在模拟宇宙里的概率要小。不管哪种解释是对的，费米悖论都指向一个事实：宇宙比我们想象的更孤独，或者更危险，或者更奇怪。而这个悖论的答案可能和宇宙的边界问题有关。这就引出了第5个问题：宇宙到底有没有边界？很多人第一反应是，当然有边界啊。
宇宙大爆炸开始的地方不就是边界吗？但实际上，这是对宇宙最大的误解之一。首先，宇宙大爆炸不是在某个地方发生的爆炸，而是空间本身的膨胀。这不是一个炸弹在空间里爆炸，而是空间本身在扩张。所以不存在一个爆炸中心，每个点都是中心，每个点都在远离其他点。你可以想象一个气球表面，上面画了很多点。当你吹气球的时候，每个点都在远离其他点，但没有哪个点是特殊的，没有哪个点是膨胀中心。而且如果你是气球表面上的一个二维生物，你会发现你的世界没有边界，你可以一直走下去，永远走不到尽头，但你的世界又是有限的。宇宙可能就是这样，它可能没有边界，但又是有限的。这听起来矛盾，但在高维空间里完全说得通。我们的宇宙可能是一个三维的球面，弯曲在我们无法感知的第四个空间维度里。但这里有个更微妙的问题，可观测宇宙和整个宇宙是两回事。可观测宇宙有一个明确的边界，那就是光在宇宙年龄内能够到达我们的最远距离。这个距离大约是465亿光年，因为空间本身也在膨胀，所以比138亿光年要大。但可观测宇宙的边界之外呢，那里还有更多的宇宙，我们永远也看不到，因为光还没来得及到达我们这里。更糟糕的是，由于宇宙在加速膨胀，有些区域正在以超光速远离我们，这些区域发出的光永远也到不了地球，它们已经超出了我们的因果范围。这就是为什么宇宙膨胀不违反光速限制。光速限制说的是信息不能在空间里传播的比光快，但空间本身可以以任何速度膨胀，就好像你站在一条传送带上，传送带本身在移动，但你在传送带上的速度还是受限制的。那宇宙会永远膨胀下去吗？还是会停下来，甚至收缩回去？这取决于宇宙的几何形状和能量组成。如果宇宙是闭合的，就像一个球面，那它最终会停止膨胀，然后开始收缩，最后归于一个点发生大挤压。如果宇宙是开放的，就像一个马鞍面，那它会永远膨胀下去。如果宇宙是平坦的，那它会一直膨胀，但膨胀速度会越来越慢，接近于零。根据最新的观测数据，我们的宇宙几乎是完美平坦的，误差小于1%。但这里有个问题，宇宙不仅在膨胀，而且在加速膨胀。这是1998年的一个惊人发现，直接导致了2011年的诺贝尔物理学奖。这个加速膨胀完全出乎意料，因为引力应该让膨胀减速才对，就像你把球往上扔，球会因为重力而减速。但宇宙不仅没减速，反而在加速，就好像有某种反重力在推动宇宙。科学家们把这种神秘的推动力叫做暗能量，暗能量占宇宙总能量的68%左右，但我们完全不知道它是什么，我们只知道它的效果，它让空间本身携带一种负压力，推动空间加速膨胀。最简单的猜测是，暗能量就是真空能，也就是所谓的宇宙学常数。爱因斯坦当年为了让宇宙保持静态，在方程里加了这么一项，后来他发现宇宙在膨胀，就把这一项去掉了，说这是他一生最大的错误。没想到这个常数后来又回来了，只是符号相反。除了暗能量，宇宙里还有另一种神秘的东西，叫暗物质。暗物质占宇宙总物质的85%，但我们也不知道它是什么。我们只知道它有引力，能影响星系的运动和光线的弯曲，但它不发光，不反光，不吸收光，几乎不和任何东西相互作用，就好像有一个巨大的隐形骨架撑起了整个宇宙的结构，但我们既看不见也摸不着。现在你明白为什么说我们对宇宙的了解不到1%了吧？我们能看到、能摸到、能理解的普通物质只占宇宙总智能的5%不到，剩下的95%我们根本不知道是什么东西。我们给它们起了名字，叫暗物质和暗能量，但这些名字只是在说我们不知道的另一种方式。更让人不安的是，这5个问题其实都指向同一个终极问题：我们的宇宙到底是什么？黑洞里的起点告诉我们，广义相对论在极端条件下会失效。光速限制告诉我们，时空有内在的结构，不是随便什么都能发生的。时间旅行的悖论告诉我们，因果律可能是宇宙最基本的法则。费米悖论告诉我们，要么我们特殊，要么我们危险，要么我们还太年轻。而宇宙的边界问题告诉我们，我们可能永远也看不到全貌。
而所有这些问题背后是一个更深刻的困惑：为什么宇宙是这样的？为什么物理常数是这些数值？为什么光速是每秒30万公里而不是其他数字？为什么引力常数是现在这个值？如果这些常数稍微变一点点，原子就无法形成，恒星就无法燃烧，生命就无法存在。这被称为精细调节问题。宇宙看起来就好像是被精心调整过的，专门为了让生命出现。有些人说这是上帝的杰作，有些人说这是巧合，还有些人提出了一个更大胆的想法：多元宇宙。也许我们的宇宙不是唯一的，也许存在无数个宇宙，每个宇宙的物理常数都不一样。大部分宇宙都是死寂的，因为它们的常数不支持生命，但总有一些宇宙刚好常数调得合适，生命就出现了。而我们当然会发现自己在一个支持生命的宇宙里，因为如果我们的宇宙不支持生命，我们就不会存在来问这个问题，这叫做人则原理。但多元宇宙理论有个问题，它无法被证实或证伪。如果其他宇宙和我们没有任何因果联系，我们永远也观测不到它们，那它到底算不算科学理论，还是只是一个哲学猜想？而且多元宇宙理论引出了更多问题。如果存在无数个宇宙，那是不是也存在无数个你？在某个宇宙里，你做出了不同的选择，过着不同的人生。在某个宇宙里，恐龙没有灭绝；在某个宇宙里，希特勒赢得了2战；在某个宇宙里，物理定律完全不同，那里的生命形式我们根本无法想象。这就像打开了潘多拉的盒子，一旦你承认多元宇宙，你就不得不承认所有可能的宇宙都存在。而如果所有可能的宇宙都存在，那什么叫真实？什么叫存在？这些词还有意义吗？说到这里，你可能会觉得现代物理学已经变得像哲学一样玄乎了。确实如此。20世纪初，物理学分裂成2大阵营，研究超大尺度的广义相对论和研究超小尺度的量子力学。这2个理论都极其成功，都有无数实验证据支持。但问题是，它们互相矛盾。在黑洞的起点里，在大爆炸的起点，这2个理论都要同时起作用，但它们给出的答案是不兼容的。物理学家们知道，一定有个更深层的理论能把这2者统一起来。这个理论被称为万有理论或者量子引力理论。弦理论是目前最热门的候选。它假设宇宙的基本组成不是点状粒子，而是一维的弦。这些弦在高维空间里振动，不同的振动模式对应不同的粒子。这个理论很优美，数学上也很自洽，但有个致命问题，它需要10维或者11维空间，而我们只能感知到4维。那额外的维度去哪儿了？标准答案是，它们卷缩起来了，小到我们观测不到，就好像一根水管，从远处看是1维的，但如果你是一只蚂蚁爬在上面，你会发现它其实是2维的，有一个卷曲的维度。但弦理论还有个更大的问题，它预言了10的500次方种不同的宇宙类型，每种对应一个可能的真空态。这么多可能性，我们凭什么活在现在这个宇宙里？这又回到了人则原理和多元宇宙的问题。圈量子引力是另一个候选理论，他认为时空本身是量子化的，不是连续的，而是由离散的时空原子组成的。在这个理论框架下，大爆炸之前可能有一个收缩的宇宙，在它坍缩到极限的时候发生了量子反弹，变成了我们现在的膨胀宇宙。这样的话，宇宙可能是循环的，一次次膨胀收缩，永不停歇。但无论是哪个理论，我们都还缺少关键的实验证据。建造一个能够验证这些理论的粒子加速器，需要的能量可能相当于整个银河系的输出，我们可能永远也造不出来。这就是现代物理学面临的困境。我们有很多优美的理论，很多聪明的想法，但我们可能永远也无法验证它们。我们可能已经到达了人类理解能力的边界，就好像一只蚂蚁再聪明，也理解不了量子力学。也许我们的大脑，这个在非洲草原上进化出来的3磅重的器官，根本就不是为了理解宇宙的终极真相而设计的。但话又说回来，100年前谁能想到我们会发现黑洞、暗物质、暗能量这些东西？谁能想到时间和空间是相对的？谁能想到我们能看到宇宙诞生后38万年的样子？人类的想象力和创造力一次次突破了看似不可能的界限。